誉为田径20年一遇的女神，甚至得到了夏思宁的赞赏。当夏思宁被记者夸颜值高，并问到田径女神的话题时，夏思宁却笑称邵雨琦比我漂亮多了。这两年，邵雨琦不仅在跳高项目上取得了显著的成绩，还因其出众的外貌和气质受到了广泛的关注。尤其是夏思宁的夸赞，让她直接晋升体坛顶级女神行列。不过，网友却并不认同夏思宁的观点，直言夏思宁太谦虚了，夏思宁是最漂亮的。邵雨琦的跳高动作太飒了，给美女点赞。颜值话还是夏思宁高，当然邵雨琦也挺漂亮的。邵雨琦可不只是漂亮，虽然是工商管理，但人家是清华啊，不知道是哪个省份的考生，重点是考进去的，不是特招。夏思宁也就拿邵雨琦挡枪，谦虚了。哪里漂亮，比夏思宁差远了。夏思宁主要是长得有辨识度，有气质。邵雨琦是真漂亮，1.75米，颜值顶天，身材极好，走在清华校园内就是一道风景线。压腿是展示的是逆天的大长腿，绝对是清华男生中的梦中情人。邵雨琦的颜值和身材也为她赢得了田径女神的美誉。即使是在体育界以美貌著称的夏思宁，也曾公开表示邵雨琦的美貌在她之上。这一评价进一步增加了邵雨琦的知名度和人气。在社交媒体上，邵雨琦积极与粉丝互动，分享训练和生活的日常，这使得她的粉丝群体持续增长，成为了体坛的新焦点。说起来，邵雨琦是一位出生于湖北省武汉市的中国田径运动员，自小就展现出了对田径的浓厚兴趣和天赋。他的体育生涯从跳高项目开始，最早在小学6年级时就轻松跳过了1米的高度，直接引起了教练钱振华的注意。这两年，邵雨琦的成绩逐渐在各大比赛中得到认可。2017年，他在全国中学生运动会上获得女子跳高冠军，这标志着他运动生涯的一个重要里程碑。如今，他更是跳过了1.90米的好成绩，成为国内女子跳高的前三人。除了运动成绩和外貌，邵雨琦的学习成就也同样令人瞩目。2021年，他被清华大学预录取，主修工商管理专业。这一成就不仅展示了他在学术上的才能，也展示了他坚持全面发展的决心。其实，邵雨琦之所以被誉为田径界的女神，不仅是因为她在田径项目上的卓越成绩，还包括她的外貌、学识及多方面的才能。她的故事激励着许多年轻女孩，有知识的漂亮女孩才是真女神。